你是阮的掌上明珠，顾着紧紧看，看你多济，看你受难，看你地学行，看你会走，看你出世上拼一大趟，轻轻听着喘气声，心肝无袂惊，你是阮的幸福希望，真足甲你请，望你成功，望你财情，望你赶紧大，望你骨髓健康活泼，唔惊受风寒。鸟啊，风吹拢总会飞，到底为啥呢？鱼啊，船只拢是无脚。谢谢洪玉涵，然后玉涵老师好。我觉得这首歌真的，你刚才第一次在讲说啊，我是第一关在摸这里的时候，我还以为你怀孕一个月了。就是这首歌，我觉得最难得的地方，就是因为这首歌很难唱啊，你没有因为这个很难而多用了很多技巧，想要去弥补，想要让这个东西丰富起来。这一点是你今天就是在这舞台上站那么久很大的进步，所以才可以让这个情感丝丝入扣出，哎，其实没有怀孕的人都可以就是飘出韵味，这一点是很棒的。好，谢谢，谢谢老师。玉涵老师好。对啊，我这边也是写浓浓的母爱。那我觉得因为这首歌真的很难，就是它是一个很好的，就是很好的一首歌，但是因为他的歌词长，然后段落也多，但是他起伏又没那么大，所以 你要把它掌握好真的是有难度的。因为很容易就是说在一些地方你就是可能会忽略掉一些细节的东西，但是 你整个口气从头到尾你都掌控得很好，那就觉得哇，很温暖很舒服的，就听你就把这首歌唱完了。所以今天三位都不错了，谢谢老师。